2018年已余额不足了，在这年终岁尾，艺人们都有哪些想说的话呢？让我们一起来听听吧。开心的出了一部那么受欢迎的作品啊，然后又可以有一个那么挑战性那么高的角色让我有突破，我觉得很开心。延禧是我在中国跟观众见面的第一部剧，然后可以取得这么好的成绩，然后海兰察我的角色也可以受到那么多人喜爱，我真的特别特别特别幸运。那是正式发行第一首歌嘛，能实现这个我所谓的一个十多年的一个梦想就很不容易了。去了南北极，然后可能在未来当中还会去一些更加就是比较有意思的地方。我觉得我演了一个我挺喜欢的角色，是那个神雕侠侣的一个里面的黄蓉。我找到了家庭生活带给我的满足，也找到了自己去做一个制片人，去创作自己最喜欢作品中间的一个乐趣。做了很多一些有意义的，像慈善的事情，所以以我们艺人的本身的这个力量，然后去帮助到更多需要帮助的人。我觉得是成长吧，就是经历了一些事情，会让自己变得更加成熟一些。就很开心，因为想录的综艺，想认识的朋友，想拍的戏，然后都完成了。接下来几首歌肯定会以全中文的这个方向在写，也在做。Wonder 会在音乐作品上有更多的突破，每个人会尝试新的风格，也换句话说就是会有更多新的作品准备给大家。在2019年的话，上半年我应该会出一个迷你专吧。新年的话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们会一起去旅游这样。就我这个人对于事业其实更多的是顺其自然，然后也希望可以拍到更多好的作品。拿影帝。开玩笑啊，2019年出一张专属自己的专辑，希望可以稍微放一个假吧，就是让自己轻松一点，调整一下身体。像跨年春晚这样的舞台，可以让我展示一下唱歌跳舞方面的东西。未来可能大家会看到一个完全颠覆的、不一样的我吧，就演绎了一个女土匪的形象。2019，祝大家元旦快乐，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。就做一件超越自己的一件事情就好，开开心心过每一天，白白瘦瘦的吧。找到你爱的人，爱你的人能找到你。